一生相伴。哎呀哎呀，叔哥，一个男人站在我肩膀，我也没戏嘛，你说这真是的，都已经忍了六个月了，临门一哆嗦，从第一天其实就已经。真一点好吗？雷哥，你这样子，我台词都说不顺溜了。来了，脸小成这样了，还要往后面走？没法演，导演，跟男演员之间有不可调和的矛盾。好吓人啊！